20世纪人类发明的最实用的大规模杀伤性武器，其实是 AK-47。今年俄罗斯的新电影《卡拉什尼科夫》反映的便是一代枪王之父的成长经历。时间回到第2次世界大战，年轻的卡拉什尼科夫像苏联其他100万热血青年一样，从军入伍，投身战场。不过他做的是坦克兵。有一次在战斗中，他乘坐的坦克被击伤，回过神来的他调转车头，直接压毁了反坦克炮。不过这次战斗也令他负伤，他就琢磨了，如果有把趁手的轻武器掩护一下，苏联这时候不是有波波沙冲锋枪吗？然而随后卡拉什尼科夫在一次带伤支援行动中，亲眼见证了队友由于手中的波波沙卡弹，导致被德军士兵反戈一击。虽然最后被自己救下，但这次枪械故障在年轻的卡拉什尼科夫心中埋下了一颗种子。在返回后方带伤休假的途中，卡拉什尼科夫就开始构思设计一款新的冲锋枪了。这孩子从小就喜欢枪械，在老家农场的时候就捣鼓出了自己的枪，估计这枪口动能肯定超过1.8焦耳了。怀揣着自己的造枪之梦，卡拉什尼科夫回到自己战前工作的老工厂报道，但领导并不看好他的造枪计划，还怕惹麻烦。好在卡拉同志找准机会越级请命，终于得到了造枪的机会。同时工友们也热情支持，义务加班，开启了内部创业。卡拉带着自己的样品土枪几经辗转，终于获得了军方的初步认可。然而在更加激烈的后续竞标中，可谓高手如云，各大老牌枪厂和设计大师令这个造枪新人瑟瑟发抖。毕竟野路子出身的卡拉同志没有受过什么正规教育，连机械作图都不会。但是没关系，组织上给你配送一位绘图师妹子，顺便就把我们这位一心为国奉献的有为青年的单身问题给解决了。加了 buff 的卡拉什尼科夫不负众望，设计出的新枪通过了重重严格的测试与筛选，最终得以赢得竞标，大量装备部队，成就了一代枪王。最后吐槽一句，我就不念阿卡。那讲到 AK-47，肯定就有很多人要提 STG-44 啦。这2把枪，我上次在军博就放到一起比较过。在我面前，它是2款经典的枪械，德国的 STG-44以及苏联的 AK-47，2款枪非常像，因为它们的导气原理都是一样的，自动动作原理都是常形成活塞导气式，但是呢，它们在很多方面也不一样。比如说它们的垃圾柄 ，STG-44的垃圾柄是在它的左侧，而 AK-47垃圾柄在右侧。AK-47快慢机跟保险是一体化的，匕首档位、自动射击档位以及单发档位。STG-44的保险是单独的保险，而它的快慢机是另外的按钮，包括整个的闭锁方式 ，STG-44是偏移式闭锁 ，AK-47是旋转式闭锁。所以这2款枪虽然外形非常相似，但是实际的很多细节结构是非常不一样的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部讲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电影《火鸟出击》。此片上映于1990年，不久之后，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就在海湾战场上大杀四方。本片可算是先导军火预告片，也可算是陆航版的壮志凌云。男主还是经典套路，开飞机泡妹子撵不误，而且在战斗分工当中，妹子做侦察打辅助，男主则开着彪悍的阿帕奇做强力输出。然而男主却有个毛病，晕3D。这一点我打游戏时深有体会，开着专门的夜视热成像观察设备，你的视角是很窄的，所以一旦飞机动起来，是个正常人都会晕。所以这套设备带着虽然酷，但要真正适应还真没那么简单。经过各种艰苦的训练，模拟机土办法齐上阵，男主终于克服了眩晕，在模拟对抗中成功击落队友。Look what we found. I'll survive, my chief. Nose down, Brigger. I got luck. No, this is gone. 那接下来就准备实战出击了。战争就是这么的突如其来，前线机场的阿帕奇莫名其妙就被敌对炮火洗了个透心凉，主角团赶紧登机升空，准备反击。他们这次遇到的对手分2类，一类是直升机，一类是固定翼飞机。怎么没坦克？直升机的话，速度差不多就来狗斗吧，30毫米机炮教你做人，实在不行还能锁定发射火箭弹。好吧，不要在意细节。其实阿帕奇的短翼下面主要挂3种弹：地狱火反坦克导弹，这里没有坦克打算了；70毫米连装火箭弹，无制导的；
还可以带毒刺对空导弹，就是那个可以单兵肩扛的毒刺。所以当这架阿帕奇被击落迫降，敌人的萨博战机又气势汹汹的来补刀时，神仙操作就来了，从后面的储物箱中取出单兵发射具，拆下翼间的毒刺导弹，直接肩扛发射，击落敌机。敌方飞行员一定惊呼：还能这么玩？有观众留言要看大河，他来了。去年上映的《阿基米德大战》可算是最新一部关于大和号战列舰的电影了。这不，一开场就全景展示了大和被300架飞机轮的经典场景。在这场战争动作戏中，美军飞机一边用火力压制大河上的防空炮，一边用鱼雷釜底抽薪，在大河的水线以下开动。大和号即便甲尖血厚，也承受不住这样饱和式的轮番攻击啊！最后战舰翻沉时，电影中还展示了大河下体被鱼雷开出的洞的细节。然而真实历史中，美军雷击大河只打一边，10枚鱼雷就致其翻沉。相比之下，打武藏号用了19到20枚鱼雷啊！不管怎样，大和级战列舰作为一个武器装备没有用，是后世美日双方学者都达成的共识。然而在开战之前，甚至建造这艘战舰之前，日本方面就已经有人意识到这一点了。但为什么最后还是劳民伤财的造出来了呢？阿基米德大战讲的就是这个故事。继续电影《阿基米德大战》，首先我查了一下大和级战列舰的造价，大约是当时航空母舰的2倍，这基本和吨位的比例差不多。没错，那个时候的战列舰要比航母重，但后来的实践表明，航母肯定更好用啊。电影讲的就是事前航母党跟大舰党的撕逼。由于对马海战辉煌的历史经验，加上战列舰的颜值加成，大舰党一度占据上风。不过最新的大和级由于步子迈得太大，建造费用可能就要超标。不过预算这个东西嘛，还是有很大操作空间的，所以航母党要翻盘大舰党，就必须揭露对方的预算作假。为此，山本大将在枫叶场所邂逅了我们的主角，一位天才少年数学家，然后就一见钟情三顾茅庐，礼贤下士，白给军衔，让他来审计大舰党的财务作假。天才少年果然不负众望，泡了对面重要官员的女儿，撬开了外包造船厂的口风，结合自己对长门号的人肉测量，一顿猛如虎的操作，推演出一个吨位价格关联公式，在最后的大会中揭露了大舰党的预算造假。结果当然是没有什么卵用，大和这么美，你忍心不让它出声吗？真香。好了，本期看片就到这里，如果觉得好看，别忘了素质3连。我是262，更多好片，让我们下期再见。